话说湖北有个叫平营的男人，长得实在难看，人品也差强人意。他偏偏娶了个貌美如花的老婆袁氏。这袁氏天天看着丈夫那张脸，心里是100个不痛快，做梦都想改嫁。平营死活不同意，两人就这样凑合着过日子，家里气氛总是阴沉沉的。袁氏整天闷闷不乐，一门心思想着怎样摆脱这个家。这一天，家里来了个借宿的算命先生，名叫陶训。这小伙子长得极其俊俏，仪表堂堂，说话办事特别利索机灵。袁氏躲在门后偷偷看去，眼睛瞬间亮了。这正是她心心念念想要的那种男人，跟自己那个丑陋丈夫比起来，可谓云泥之别。袁氏的心思开始活络起来，盘算着如何接近这个算命先生。到了晚上，袁氏特意准备了一桌丰盛的酒菜，她笑盈盈地端出好酒好肉，让丈夫陪着算命先生在屋里喝酒。袁氏平时很少这么大方，今天却一反常态，不停地劝酒。平营本来就好这一口，加上老婆难得这么体贴，自然放开了痛饮。没过多久，平营就喝得酩酊大醉，连站都站不稳了。袁氏见状，赶紧把丈夫扶回内室躺下，看着丈夫睡得死死的，鼾声如雷。袁氏眼里闪过一丝狠毒的光芒，她悄悄摸出一把锋利的刀。夜里静悄悄的，只听见风吹过窗户的声音。没过多久，内室的烛火剧烈晃动了一下，墙上倒映出一个可怕的影子。平营连哼都没哼一声，就在睡梦中丢了性命。解决完丈夫，袁氏走到外屋，看着一脸惊愕的陶训，说：我那丈夫长得实在太丑，我心里早就恨透了他，唯独你年轻英俊，非常合我的心意。现在我已经把他灌醉除掉了，我愿意跟你一起远走高飞，咱们做一对长久夫妻，不管是穷是富，咱们都守在一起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陶训听了这话，心里猛地一惊。他冷眼看着眼前这个面容姣好却心如蛇蝎的女人，大脑飞速运转。这女人太不讲情义了，连结发丈夫都能下得去狠手。陶训心里暗想，这种女人绝对留不得。于是他故作镇定，慢条斯理地问她：你杀你丈夫的那把刀现在放在哪里了？袁氏毫无防备，顺手就把刀递了过去，说：刀就在这儿呢。陶训接过刀，拿在手里掂量了一下，冷冷地说：这世上嫌弃丈夫的女人不少，但真忍心下毒手的可没几个。你们好歹是结发夫妻，你连他都能杀，咱们只是半路相识，将来你要是哪天看我不顺眼了，岂不连我也要一块除掉？袁氏赶紧辩解说：我丈夫那个人长得人不人鬼不鬼的，我才下得去手。要是像你这样一表人才，我愿意跟你白头偕老，发誓绝对不会翻脸。袁氏满眼都是爱慕，以为自己找到了真爱，完全没注意到陶训眼里的寒光。他依旧做着两人双宿双飞的美梦，毫无察觉危险降临。陶训握紧了刀柄，眼神变得极其冰冷，对他说：我还从没见过像你这么歹毒的女人。话音刚落，借着苍白的月色，只看到一抹寒光闪过，袁氏也倒在了地上。陶训没有半点犹豫，连夜收拾行李，趁着夜色逃出了这个村子。到了城里，他像个没事人一样，继续摆摊算命。第二天一早，有个叫肖麦的穷苦人来平营家干活。他推开门一看，吓得魂飞魄散，地上躺着两个人，满地都是暗红色的痕迹。肖麦怕惹祸上身，吓得转头就跑。
谁知他慌慌张张跑出来的时候，刚好被路过的一个叫何定的人看见了。这下可好，黄泥掉进裤裆里，彻底说不清了。到了中午，邻居们觉得奇怪，怎么平营家一点动静都没有？大家凑过去一看，全都吓傻了。何定马上站出来说，我早上亲眼看见肖麦从他家慌慌张张跑出来，肯定是他干的。肖麦百口莫辩，地方的保甲立刻写了状纸去报官，说平营家里肯定是被肖麦谋财害命，请求县老爷赶紧抓人。薛知县立刻把肖麦抓来大堂审问，肖麦跪在地上大喊冤枉，连连磕头，说自己进去的时候人就已经没气了，纯粹是因为害怕惹事才没敢喊叫。薛知县高高在上，根据肖麦出现在现场且神色慌张的线索，认定他就是谋财害命，做贼心虚。紧接着大堂上便动用了严刑拷打，肖麦区一个穷苦百姓，哪里熬得住这种折磨？最终只能屈打成招，被迫承认是自己杀了人。画押之后，肖麦被关进了死牢，带上了沉重的枷锁。牢房里阴暗潮湿，散发着阵阵霉味儿。肖麦缩在墙角，满脸绝望。他本是个老实巴交的雇工，靠着卖苦力勉强糊口，做梦也想不到自己会背上2条人命的死罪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秋后问斩的日子越来越近，肖麦每天只能呆呆地望着牢房那个小小的气窗，心里充满了对死亡的恐惧和对命运的深深无力感。几个月后，安林本地的胡大巡案来到了城里。这位胡大人向来办案严明，心思缜密，习惯从根源拆解案情。深夜里，胡大人独自坐在书房，翻阅着各地报上来的死刑案卷。当他看到肖麦连杀2命的案子时，眉头紧紧锁了起来。他反复推敲，发觉案情根本不合逻辑。肖麦如果是图财害命，现场为何没有丢失任何财物？如果是寻仇，一个底层雇工哪来这么大本事？悄无声息地连杀2人，种种疑点表明这绝非真相。此时此刻，真正的凶手陶训依旧在城里摆摊算卦。这天中午，几个路过的闲汉在他摊位前歇脚，嘴里闲聊着街坊间的新鲜事。陶训竖起耳朵一听，原来大家都在议论平营家的那桩灭门案。闲汉们咂着嘴说，那个叫肖麦的倒霉蛋马上就要被秋后问斩了。陶训捏着算命签的手猛地一抖，心里顿时翻江倒海，额头上冒出了一层细密的冷汗。那天夜里，陶训躺在客栈的床上，翻来覆去怎么也睡不着。他盯着头顶的城尘，脑海里不断浮现出肖麦即将命丧黄泉的惨状。陶训虽然杀了袁氏，但他自认为那是替天行道，除掉了一个不守妇道、谋杀亲夫的毒妇。可如今，一个无辜的老实人却要替自己背锅送命。陶训内心备受煎熬，经过一夜的利益与道德权衡，他咬紧牙关，在心里暗暗做出了一个关乎生死的决定。第二天清晨，天刚蒙蒙亮，陶训就穿戴整齐，径直走向了官府的大门。他没有半点犹豫，直接交上了自己连夜写好的状纸。在大堂之上，陶训面对着胡大巡，暗把那天夜里袁氏如何毒杀平营，自己又如何出于义愤斩杀袁氏的经过，原本地说了一遍。陶训坦言，自己实在做不到昧着良心苟活，情愿一命抵一命，也绝不能连累无辜之人。听完陶训的供述，胡大巡按立刻派人重新勘察现场，并仔细对比了刀具和伤口，所有的客观证据都和陶训的说法严丝合缝，疑点重重的连环案终于
真相大白，沉冤得雪的萧迈被当堂释放。当狱卒解开他身上的枷锁，把他带出死牢的那一刻，久违的阳光洒在了他满是污垢的脸上。萧迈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泣不成声。案情彻底查清后，胡大寻按提笔写下了最终的判决。他在判词中明确指出，袁氏谋杀亲夫，罪大恶极，死有余辜。陶训虽然动手杀了人，但其动机是为了惩治邪恶，保全社会道义。这种见义勇为的骨气堪比日月光辉，如果重判陶训，反倒会让世间的坏人拍手称快。最终胡大寻按依据事实与法理，法外施恩，宽恕了陶训的死罪，只做了从轻发落，借此来大力弘扬世间的正气。闲来无事，听一段书。本期明代奇案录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